市民最喜欢来的地方，那我们也希望用文化的城市行销的方式哈，让大家看见我们的政见。那特别慈生在这个文化教育方面关注非常多哈，所以我们要让大溪哈成为我们这一次选战这个车少的第一站。那我们有信心赢得很多市民朋友们啊认同我们这个清新的组合哈，二话不说的改革力量，万事 OK 的慈生，找慈生就对了。